那是15年前的一个深秋，我刚结束一场义诊，回到诊所就见一位中年男子在门口焦急踱步。他姓陈，约莫40岁，穿着体面却面色憔悴，一见到我就抓住我的手说：“倪医师，您快救救我家吧！这半年来家里就没安生过，我母亲病倒了，孩子也总闹毛病，我自己也天天头晕乏力，去医院检查却查不出任何问题。有人说我家是不是遭了什么东西？您可得帮帮我。”我让他先坐下喝杯茶，慢慢说。陈先生定了定神，才道出详情。他家在城郊住，母亲信佛30多年，自打父亲去世后，就专门在客厅靠窗的位置设了佛龛，供奉观音菩萨，每天早晚都要焚香礼拜，从未间断。起初一家人都觉得母亲有个精神寄托挺好，可从半年前开始，家里就接连出事。先是母亲原本硬朗的身子突然变得虚弱，经常咳嗽、胸闷，夜里躺不下，只能坐着喘气。去医院拍了胸片，查了肺功能，都说没什么大问题，开了些止咳平喘的药，吃了也不见好。接着是7岁的儿子，总说夜里看见黑影，吓得不敢独自睡觉，还频繁感冒发烧，每次都要折腾半个月才能好。陈先生自己也没逃过，白天上班总觉得精神不济，头晕目眩，注意力没法集中，夜里还总做噩梦，梦见家里的香炉冒黑烟，呛得人喘不过气。更邪门的是家里的物件，母亲佛龛前的蜡烛总无故熄灭，刚换的新香没烧多久就断成2截，连客厅的吊灯都没缘由的闪了好几次，最后干脆不亮了。陈先生请电工来修，电工检查后说线路没问题，可换上新灯泡还是不亮，气得他把灯泡扔了，结果灯泡砸在地上，里面的钨丝竟弯成了奇怪的形状。倪医师，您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陈先生说着，声音都有些发颤。我母亲说是不是他烧香不够虔诚，最近更是天天烧10几炷香，还通宵点灯，可家里的情况反而更糟了，我实在没办法了。我听着他的描述，心里大概有了数，便问他：“你母亲用的香是什么样的？佛龛摆在哪里？平时焚香的时候，家里窗户开不开？”陈先生想了想说：“香是在街边香烛店买的，很便宜，一大捆才10块钱，闻着有点刺鼻。佛龛摆在客厅东边的窗户下，窗户平时很少开，我母亲说开窗户会把仙气吹散。”听到这里，我基本能确定问题所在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就跟着陈先生去了他家。一进门，我就闻到一股浓烈的香味，混杂着些许焦糊味，呛得人嗓子发紧。客厅东边的窗户下果然摆着一个佛龛，观音像前的香炉里插满了香，有的还在燃烧，冒出的黑烟飘在空气中，久久散不去。佛龛旁边堆着好几捆廉价香，包装上连生产厂家都没有。佛龛正对着厨房的门，厨房飘出的油烟正好往佛龛方向飘。我走到佛龛前，拿起一炷没点燃的香闻了闻，又摸了摸香炉里的香灰，对陈先生的母亲说：“老人家，您这焚香的方式可犯了3个大错啊，难怪家里会出这么多事。”老人家愣了一下，连忙问：“倪医师，我天天诚心拜佛，怎么会犯错呢？”我耐心解释道：“您先别急，听我慢慢说。第一，您用的这香是劣质香，里面掺了滑石粉、硫磺、香精这些化学成分，烧起来会产生一氧化碳、2氧化硫这些有毒气体。您家窗户关得严，这些气体散不出去，长期吸进肺里，能不咳嗽胸闷吗？孩子抵抗力弱，自然更容易生病。第二，您的佛龛摆错了位置，正对着厨房门，厨房是烟火之地，油烟重，浊气多，您烧的香刚冒出来的氢气就被厨房的浊气冲散了，反而让不好的气场留在家里。第三，您一次烧10几炷香，还通宵点灯，这是贪多求快啊！焚香讲究的是一心一意，一炷香代表一份诚心，香烧得越多，烟气越重，污染越厉害，心也会变得浮躁，反而求不来安宁。老人家听了，眼圈一下子红了。倪医师，我真是糊涂啊，还以为香烧得多，菩萨就会多保佑，没想到反而害了家人。那您说我该怎么改？我指着佛龛说：首先把佛龛移到客厅南边通风好的地方，远离厨房和厕所这些浊气重的地方。其次，把这些劣质香都扔了，换成纯天然的檀香或沉香，这种香烧起来气味清雅，不会产生有毒气体。最后，每天早晚各烧1炷香就够了。点燃后把窗户打开，让烟气自然散去。香烧完后，把香灰好好收起来，埋到院子里向阳的地方，别随便扔在垃圾桶里。我还跟陈先生说，家里要多开窗通风，把之前积累的浊气排出去，再买些绿萝、吊兰这些能净化空气的植物放在家里。孩子房间的灯换成暖黄色，避免孩子夜里害怕。半个月后，陈先生特意来诊所感谢我，说家里的情况好多了，母亲不咳嗽了，能躺下睡觉了，孩子不再说看见黑影，也没再感冒发烧，他自己头晕乏力的症状也消失了，夜里睡得很安稳。更有意思的是，
客厅的吊灯换了个新灯泡，居然亮了，再也没闪过。其实陈先生家的情况不是个例，我还遇到过一位姓张的女士，她为了求子，在家里设了佛龛，每天烧很多香，结果不仅没怀上孩子，还得了严重的过敏性鼻炎，鼻子天天不通气，打喷嚏能打10几个。我去她家一看，佛龛摆在卧室里，窗户紧闭，劣质香的气味弥漫在整个房间里。我让她把佛龛移到客厅，换用纯天然香，每天开窗通风，再配合中药调理，半年后她就顺利怀上了孩子，鼻炎也痊愈了。这些案例都说明，焚香不是简单的仪式，而是与居家气场、身体健康紧密相关的养生之道。从中医的角度来说，天人合一是核心思想，人的身体与周围环境是一个整体，环境中的气场、气味、温度、湿度都会影响人的生理和心理状态。劣质香产生的有毒气体会损伤肺脏，导致肺气不宣，出现咳嗽、胸闷、哮喘等症状。浊气重的环境会扰乱人的心神，导致失眠、多梦、头晕、乏力等问题。而贪多求快的心态会让人肝气郁结，出现情绪烦躁、焦虑等症状。很多人觉得中医养生就是吃中药、针灸，其实不然。中医讲究治未病，就是在疾病还没发生的时候，通过调整生活习惯，改善居家环境来预防疾病。焚香作为居家生活的一部分，自然也要遵循养生的道理。那么到底该如何正确焚香呢？我总结了3个核心原则，也是我常跟病人说的焚香3正。第一是香品要正，市面上的香种类繁多，质量参差不齐，大家一定要选纯天然的香，比如檀香、沉香、艾草香这些。纯天然香是用天然香料和植物纤维制成，烧起来气味清雅，不仅不会污染空气，还能起到安神理气的作用。比如檀香能理气和胃，缓解焦虑；沉香能温中降逆，改善失眠；艾草香能驱寒除湿，预防感冒。而劣质香大多是用工业废料、化学添加剂制成，烧起来会产生有毒气体，长期吸入会损伤呼吸系统、神经系统，甚至诱发癌症。大家买香的时候一定要看清楚包装，选择有生产厂家、生产日期、成分表的正规产品，别买那些三无产品。第二是位置要正，佛龛的摆放位置很有讲究，不能随便放。首先要远离厨房、厕所这些浊气重的地方，厨房油烟多、温度高，会污染香的清气；厕所是污秽之地，气场不好，会影响居家运势。其次要放在通风好的地方，比如客厅南边的窗户旁，这样香烧起来的烟气能及时散出去，不会造成空气污染。最后，佛龛不能对着镜子、电视这些有反射的物件，镜子会反射气场，电视有电磁辐射，都会扰乱香的清气。第三是心态要正，焚香的核心是诚心，不是数量。很多人觉得香烧的越多越贵，菩萨就会越保佑，这是一种误解。焚香是为了提醒自己要心怀敬畏，行善积德，是一种修心的方式。一炷香代表一份诚心，只要心诚，哪怕是一炷普通的香，也能起到安神祈福的作用。要是心不诚，就算烧再多贵重的香也没用。大家焚香的时候要保持心态平和，别带着功利心求这求那，可以闭上眼睛，静静冥想一会儿，想想自己当天有没有做错事，有没有需要改进的地方，这样才能达到修身养性的目的。除了这焚香三正，香灰的处理也很有讲究。很多人把香灰随便扫到垃圾桶里，甚至扔到厕所里，这是大错特错的。香灰是香火的余韵，代表着一份诚心，不能让它沾到污秽。正确的处理方法有3种，一是把香灰埋到院子里向阳的地方，最好在旁边种上一棵小树或花草，寓意生生不息。二是把香灰送到寺庙的香炉里，让香灰与众多香灰融合，一起修行。三是把香灰装在干净的布包里，放在家里的高处，比如书柜顶上，能起到镇宅的作用。但要注意，香灰不能放在卧室里，也不能放在厨房、厕所这些浊气重的地方。说到这里，我不得不提心香的学问。很多人执着于外在的香火，却忽略了内心的心香。我常跟病人说，心香一炷胜过万炷香。真正的焚香不是烧给菩萨看的，而是烧给自己的心看的。外在的香终会燃尽，而内心的心香要是能点燃，就能永远照亮自己的人生。我有一位病人，姓林，是个企业家，家里很有钱。佛龛是用紫檀木做的，香是从印度进口的顶级檀香，一次能烧几十炷，可他还是天天焦虑、失眠，甚至出现了心悸的症状。他来找我看病时，我问他，你焚香的时候心里在想什么？他说，我在想怎么赚更多的钱，怎么把竞争对手打败，怎么让孩子考上名牌大学。我听了之后对他说，你这不是焚香，是在跟菩萨做交易啊！你心里装满了贪心、嗔恨心，就算烧再多顶级香也没用。
真正的心香是清净心、慈悲心、平常心。你试着在焚香的时候，别想那些功利的事，就静静地感受香的气味，想想自己有没有帮助过别人，有没有对家人好一点，慢慢的心就会静下来，焦虑、失眠自然会好。林先生听了我的话，开始尝试调整自己的心态。他每天焚香时都会关掉手机，坐在佛龛前静静冥想10分钟，想想自己当天做的好事，比如帮员工解决了困难，给慈善机构捐了款。慢慢的，他的心态变得平和了，焦虑、失眠的症状也消失了，生意反而做得更顺了，家人之间的关系也更和睦了。还有一位姓王的老先生，他是个退休教师，家里条件不好，佛龛是用旧木合做的，香是自己用艾草和檀香木磨成粉做的，每次只烧1炷香，可他的身体却很硬朗，活到了90多岁。他跟我说，我焚香不是为了求什么，是为了感恩，感谢父母养育我，感谢老师教导我，感谢国家给我退休金，让我能安度晚年。每次焚香，我都觉得心里很踏实，很幸福。这就是心香的力量。外在的香是形，内心的心香是神，只有形神兼备，才能真正达到焚香养生的目的。很多人觉得养生很难，其实不难，只要从生活中的小事做起，比如正确焚香，保持心态平和，改善居家环境，就能让自己的身体越来越健康，生活越来越幸福。接下来我再跟大家说说焚香与居家气场的关系。中医认为，气是构成人体和宇宙的基本物质，居家气场的好坏直接影响人的健康和运势。好的气场能让人精神饱满，身体健康，不好的气场则会让人精神萎靡，疾病缠身。而焚香就是调整居家气场的重要方式之一。优质的香烧起来会产生清气，这种清气能驱散家里的浊气，调和气场。比如檀香的清气能让人精神振奋，适合放在客厅；沉香的清气能让人放松，适合放在卧室；艾草香的清气能驱邪避讳，适合放在门口或阳台。而劣质香产生的浊气则会污染居家气场，让人感到压抑、烦躁。除了香的质量，焚香的时间也很有讲究。一般来说，早上7点到9点，晚上7点到9点是焚香的最佳时间。早上焚香能驱散家里一夜的浊气，带来新的生机；晚上焚香能缓解一天的疲劳，让人放松心情，更好的入睡。但要注意，晚上10点以后最好不要焚香，因为此时是阴气较重的时候，焚香容易招引不好的气场。还有一点要注意，孕妇和小孩的房间最好不要焚香。孕妇吸入香的烟气可能会影响胎儿的发育，小孩的呼吸系统还没发育完全，对烟气的抵抗力较弱，容易引发呼吸道疾病。如果家里有孕妇或小孩，可以在客厅焚香，保持窗户通风，让烟气自然散去，避免让孕妇和小孩直接吸入烟气。我还遇到过一个案例，姓赵的女士，她怀孕5个月的时候，因为家里老人焚香，吸入了劣质香的烟气，导致出现了先兆流产的症状。我让她赶紧搬到没有焚香的房间住，家里的劣质香全部扔掉，换成空气净化器净化空气，再配合中药保胎，才保住了孩子。所以家里有孕妇和小孩的，一定要特别注意焚香的问题。除了焚香，居家环境的其他方面也会影响气场。比如家里要保持干净整洁，别堆太多杂物，杂物多会阻碍气场流通，让人感到压抑。家里的颜色要柔和，别用太多鲜艳的颜色，鲜艳的颜色容易让人情绪烦躁。家里要多摆放一些绿植，绿植能净化空气，带来生机，调和气场。我有一位病人，姓刘，她是个家庭主妇，家里总是乱糟糟的，杂物堆得到处都是，佛龛也摆在杂物堆里，结果她天天感到压抑、烦躁，还得了抑郁症。我让她把家里的杂物清理干净，把佛龛移到干净、通风的地方，再摆放一些绿植。慢慢的，她的心情变得开朗了，抑郁症也痊愈了。这就是居家气场的重要性。焚香是调整气场的方式之一，但更重要的是保持家里的干净整洁，保持良好的心态。只有这样才能让居家气场越来越好，家人的身体越来越健康。最后，我想跟大家说，焚香不是迷信，而是一种传统文化，一种养生之道。它蕴含着中医天人合一的思想，蕴含着对生活的敬畏和感恩。正确的焚香能让我们的身体更健康，心态更平和，生活更幸福。希望大家都能明白焚香的道理，正确焚香，让家里充满清气，充满正能量。接下来我再给大家讲几个案例，让大家更清楚地了解焚香的重要性。第一个案例是关于一位姓孙的老板，他开了一家建材公司，生意做得很大，家里的佛龛是请名师雕刻的，香是从国外进口的顶级香，每天都让保姆烧10几炷香，可他的公司却接连出问题，先是工地发生事故，接着是货款收不回来，最后公司濒临破产。他来找我看病时，整个人都很憔悴，说自己天天拜佛，怎么还会这么倒霉？我跟他说，你先别抱怨，
想想自己有没有做过亏心事，你卖的建材是不是合格的，有没有拖欠员工工资，有没有欺骗客户。孙老板沉默了一会儿，说，我卖的建材确实有一些不合格，为了降低成本，掺了一些劣质材料，员工工资也拖欠了3个月，客户那边也有一些虚假宣传。我听了之后对他说，你这不是拜佛，是在欺骗菩萨啊！你心里装满了贪心、黑心，就算烧再多顶级香也没用。菩萨不会保佑做坏事的人。你要想改变现状，首先要改正自己的错误，把不合格的建材全部换掉，把拖欠员工的工资补上，向客户道歉，赔偿他们的损失，然后再好好焚香，诚心忏悔，这样才能得到菩萨的原谅，公司才能好转。孙老板听了我的话，开始改正自己的错误。他把不合格的建材全部销毁，重新进了合格的建材，把拖欠员工的工资补上，还多给了1个月的奖金，向客户道歉，赔偿了他们的损失。同时他也改变了焚香的方式，每天自己烧1炷香，诚心忏悔自己的过错，想想自己当天做的好事。慢慢的，他的公司有了好转，生意越来越顺，员工也越来越忠诚。第二个案例是关于一位姓郑的女士，她是个全职太太，因为丈夫经常出差，她一个人在家很孤独，就开始信佛，在家里设了佛龛，每天除了做饭打扫，其余时间几乎都在佛龛前焚香，一烧就是10几柱，还总对着菩萨抱怨丈夫不陪她，孩子不孝顺。结果没过多久，她就变得越来越焦虑，总觉得丈夫有外遇，孩子嫌弃她，家里的气氛也变得越来越紧张。丈夫回来的越来越晚，孩子也不愿意跟她说话。她来找我看病时，哭着说，倪医师，我天天诚心拜佛，怎么日子过得越来越糟啊？我问她，你焚香的时候心里在想什么？她说，我在跟菩萨诉苦，说我命苦，丈夫不疼我，孩子不孝我。我对她说，你这不是焚香，是在传递负能量啊！你心里装满了抱怨委屈，就算烧再多香也没用。焚香是为了让自己的心静下来，学会感恩，学会包容，而不是为了抱怨。你试着在焚香的时候想想丈夫的好，他出差是为了给家里赚钱，让你和孩子过上好日子。想想孩子的好，他学习辛苦，还会偶尔给你捶背。慢慢的，你就会发现生活其实很美好。郑女士听了我的话，开始尝试改变自己的心态。她每天焚香时不再抱怨，而是想想丈夫和孩子的好，比如丈夫出差回来会给她带礼物，孩子会帮她做家务。慢慢的，她的心态变得平和了，不再焦虑了，开始主动给丈夫打电话关心他，陪孩子聊天。丈夫回来的越来越早了，孩子也愿意跟她亲近了，家里的气氛又变得温馨起来。第三个案例是关于一位姓吴的老先生，他是个退休干部，平时喜欢研究传统文化，对焚香也很有讲究。他家里的佛龛摆在客厅的正中央，用的是纯天然的檀香，每天只烧1炷香，香灰都小心翼翼地收起来，埋在院子里的桂花树下。他的身体很硬朗，精神也很好，每天都要去公园打太极、下棋，和朋友们聊聊天。有一次，他的孙子感冒了，咳嗽得很厉害，去医院看了好几次都没好。他跟我说，倪医师，我孙子平时身体挺好的，怎么这次感冒总不好呢？我去他家一看，发现他孙子的房间里摆了一个小佛龛，是他孙子自己用积木搭的，里面插着几株劣质香，是他孙子从外面捡来的。我跟吴老先生说，问题就出在这小佛龛上，你孙子还小，抵抗力弱，劣质香的烟气对他的呼吸系统不好，难怪他感冒总不好。你赶紧把这小佛龛拆了，把劣质香扔了，再给孩子房间通风换气，配合中药调理，孩子很快就会好的。吴老先生听了我的话，赶紧把小佛龛拆了，把劣质香扔了，给孩子房间通风换气。我又给孩子开了一副止咳化痰的中药，孩子喝了几天就好了。吴老先生感慨地说，原来焚香还有这么多学问，不仅大人要注意，孩子更要注意啊。从这些案例中，我们可以看出，焚香不是一件简单的事，它关系到我们的身体健康、心态平和、居家气场，甚至家庭和睦。正确的焚香能给我们带来好处，错误的焚香则会给我们带来麻烦。接下来我再跟大家深入讲解一下焚香与中医养生的理论联系。中医认为，人体是一个有机的整体，与自然界息息相关，即天人合一。自然界的一切变化都会影响人体的生理功能，人体的生理变化也会反映到自然界中。焚香作为一种人为的活动，它所产生的香气、烟气会通过人的呼吸系统、皮肤等进入人体，对人体的生理功能产生影响。首先，从经络角度来看，人体的鼻腔、呼吸道与肺经、大肠经等经络相连，优质香的香气通过鼻腔进入人体，能刺激肺经的气血运行，起到宣肺理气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比如檀香的香气能刺激肺经，促进肺气的宣发，缓解咳嗽、胸闷等症状。沉香的香气能刺激肺经和大肠经，
起到降气平喘、润肠通便的作用。而劣质香的烟气中含有毒物质，会损伤肺经的气血运行，导致肺气不宣、肺阴亏虚，出现咳嗽、胸闷、哮喘等症状。其次，从情志角度来看，中医认为怒伤肝、喜伤心、思伤脾、忧伤肺、恐伤肾，情志的变化会影响人体的脏腑功能。优质香的香气能让人心情愉悦、心态平和，起到调节情志的作用。比如檀香的香气能让人精神振奋，缓解焦虑、抑郁等情绪；沉香的香气能让人放松心情，缓解紧张、烦躁等情绪。而劣质香的烟气会让人感到压抑、烦躁，影响情志的调节，导致脏腑功能紊乱。再次，从气血角度来看，中医认为气为血之帅，血为气之母，气血的运行与人体的健康息息相关。优质香的香气能促进气血的运行，起到活血化瘀、通经活络的作用。比如艾草香的香气能促进气血的运行，缓解关节疼痛、痛经等症状。檀香的香气能促进气血的运行，缓解手脚冰凉、畏寒等症状。而劣质香的烟气会阻碍气血的运行，导致气血瘀滞，出现疼痛、麻木等症状。最后，从阴阳角度来看，中医认为阴阳平衡是人体健康的根本，阴阳失衡会导致疾病的发生。优质香的香气属于阳，能驱散人体的阴寒之气，起到调和阴阳的作用。比如艾草香的香气属于阳，能驱散人体的阴寒之气，缓解畏寒、怕冷等症状。檀香的香气属于阳，能驱散人体的阴湿之气，缓解湿气重、舌苔厚腻等症状。而劣质香的烟气属于阴，会加重人体的阴寒之气，导致阴阳失衡，出现疾病。除了与中医养生的理论联系，焚香还与传统文化有着密切的关系。在中国传统文化中，焚香是一种重要的仪式，常用于祭祀、祈福、修身养性等。比如在古代，文人墨客喜欢在书房焚香，一边闻着香的香气，一边读书、写字、画画，以达到修身养性的目的。在寺庙里，僧人喜欢在佛前焚香，以表达对佛的敬畏和虔诚。随着时代的发展，焚香的形式和意义也在不断变化，但它所蕴含的养生之道和文化内涵却一直流传下来。在现代社会，人们的生活节奏越来越快，压力越来越大，焚香成为了一种缓解压力、放松心情的方式。但我们在焚香的过程中，一定要注意正确的方法，选择优质的香，摆对佛龛的位置，保持良好的心态，这样才能真正达到焚香养生的目的。最后，我想给大家总结一下正确焚香的要点：选择优质香，选择纯天然的檀香、沉香、艾草香等，避免购买劣质香。摆对佛龛位置，佛龛要放在通风好、远离厨房和厕所的地方，避免对着镜子、电视等有反射的物件。控制焚香数量和时间，每天早晚各烧一炷香即可。早上7点到9点，晚上7点到9点是焚香的最佳时间。晚上10点以后最好不要焚香。正确处理香灰，香灰要好好收起来，埋到院子里向阳的地方，送到寺庙的香炉里，或装在干净的布包里，放在家里的高处，避免随便扔在垃圾桶里或厕所里。保持良好心态，焚香时要保持心态平和，别带着功利心求这求那，要学会感恩，学会包容，点燃内心的馨香。希望大家都能记住这些要点，正确焚香，让自己的身体越来越健康，心态越来越平和，生活越来越幸福。焚香不是一件小事，它关系到我们的身心健康和生活质量，我们一定要重视起来，让焚香成为我们生活中的一种养生方式，一种文化传承。我们下期再见。